第111集，主办官。吃完面，来到许二郎的房间，在书房里找到了自己的御师小静。许清安收入怀中，偶然间发现了二郎摆在桌角的几页纸，用镇纸压着。纸张用潦草的字迹写得密密麻麻，是对许清安处境的分析，对司天监和白鹿书院能否产生作用的评估。大概是夜深人静时枯坐书房思忖，随手写下来的思路。小老弟儿还是很有几把刷子的。许清安笑了笑离开了书房。他一路快马加鞭赶回衙门，径直去见了魏渊。魏渊早就等候多时了，指了指杨艳身边的位置，温和地说道：坐。杨艳面无表情地把一份卷宗递了过来。这件案子我让金玉堂、春风堂、镇邪堂三堂联手去办，主办官是你。许清安吃了一惊。陛下亲自下的口谕吗？目光交汇，许清安忽然懂了，魏渊想通过这件事提拔他，直接委任他为主办官，而不是协同办案。许清安展开卷宗仔细看完，直截了当地问道：松坡底下是不是封印着什么东西啊？魏渊眼中闪过异色，杨艳常年没有表情的脸也露出了吃惊的神色。桑坡里封印着某种东西，这个真相，这是魏渊今早告诉他的。而比他聪明的南宫倩柔也是在昨晚桑坡发生变故，联想到那天义父在库房查阅资料卷宗，这才隐隐有些猜测，但是不敢确认。直到今早，义父坦然地告诉他们真相，可是这个小铜锣竟然直接道出了桑坡底下封印着东西。魏渊收敛住意外的表情，说说你的推理。许清安戴罪之身，巴不得在魏渊面前表现自己呢。桑坡虽然是我们大凤的禁地，但是对外人来说，唯一有价值的东西恐怕就是镇国神剑。说到这里，他看向卷宗，但上面写着镇国神剑无碍，那么贼人的目标就是其他东西了。所以卑职猜测，永镇山河庙里肯定有什么东西，而这东西又为什么要放在桑坡呢？卑职再大胆猜测，可能那东西需要镇国神剑来封镇。许清安其实是在得知答案之后逆推过程，他清晰的思路和缜密的逻辑博取了杨艳的认同，对麾下这个小铜锣愈发的欣赏和看重，不但天资出众，而且聪明，能力强，值得栽培。许清安试探：魏公是知道的吧？魏渊坦然地摇头：陛下没有明说，但我心里有了几分猜测。他脸色严肃，语气蕴含警告：你的任务是查出炸毁永镇山河庙是何人所为，追回那东西的事与你无关，遇到无法解决的麻烦告知杨金罗便是，他会出面。陛下赐下一面金牌，可在皇城行走，除了后宫和几个特殊的地方，你凭此牌可以畅通无阻。许清安领命告退。魏渊目送他的背影离开，听着楼梯传来轻微的脚步，望向杨艳：听说监正病了？杨艳点点头。魏渊眸子沉静，默然许久。老东西。离开了浩气楼，许清安直奔春风堂。头，马上召集金玉堂、镇邪堂的两位银罗在衙门前院集合，速度。李玉春一脸懵，半晌瞪着眼：你是头，我是头。小老弟竟然对他颐指气使。许清安亮出金牌：我现在是陛下钦点的主办官，今儿起咱们就各论各的，我管你叫头，你管我叫大人。
头，帮大人去请两位银罗。李玉春郁闷地走了，各论各的，总觉得哪里很奇怪啊。镇邪堂的银罗姓杨，名峰，是个皮肤黝黑的高瘦中年人，眉心有一颗黑色大痣。金玉堂的银罗则是个满脸络腮胡的汉子，叫敏山，脸颊有一道斜斜的刀疤，瞧着分外凶恶。再加上春风堂李玉春三位银罗外加十二名铜锣，很快就在院前集结。按照衙门的风俗，出行办案前要在前院集结，由主办官带头训话，鼓舞人心，同时也是做给其他打更人看的。许七安单手按刀，身姿笔挺，目光锐利。昨夜桑坡发生爆炸，永镇山河庙被毁，陛下龙颜震怒，命令衙门半个月内查出真相，抓住贼人。我奉陛下口谕，亲自追查此案，尔等协同办理，务必全力以赴，报答皇恩。许清安心里补充了一句，办好了，会所嫩模，办不好，菜市口砍头。是。众人齐声说道。因为都是杨艳手底下的银罗、铜锣，大伙还算听话，只是有些不服气。哎，想着许清安你一个小铜锣，哪来的经验和能力处理这么大的事儿啊？也不知道陛下怎么会钦点他为办案主官。离开打更人衙门，翻身上马，一脸络腮胡的闵银罗问道，徐大人，我们去哪儿？当然是去现场。一行人策马赶往皇城，选择了最节省时间的路线，横穿皇城。其实也可以绕过皇城去勘察现场，许七安倚仗金牌在手，怎么省时间怎么来。在任何案件中，争分夺秒是第一原则。在禁军的带领下，打更人来到桑坡，这里景物大变，连接岸边的长廊已经在爆炸中摧毁，湖心的汉白玉高台也凭空消失，桑坡水面干干净净，什么都没有。谁能想到前几日还曾在此地举行隆重的祭祖大典。湖边停泊着一艘小舟，许清安说道，我们几个过去看看，得下水。许清安率先跃上小舟，悄悄地伸入怀中，扣动玉石小镜背面，倾倒出大儒赠送的魔法书，撕下其中一页拽在手里。其他银罗随后上船，留下了十二名铜锣与一列禁军在岸边。李玉春摇着桨划到了湖中心。高瘦的杨峰杨银罗看了许七安一眼，突然说道，许大人，我下去吧。那你就与我一起下水吧。说着引燃了纸张，开启了望气术，呛的一声，他抽出佩刀叼在嘴里，纵身跃入水中。冰冷的湖水刺激着毛孔，一串串细微的气泡从许七安叼着的黑金长刀的嘴角里冒出。他竭力睁大眼睛观察着水底的情况，汉白玉高台的地基一直延伸到湖底，高台坍塌的断裂口距离水面有一丈多，暗流涌动的声音传来。许清安回头看了一眼，是杨银罗跟了上来。皮肤黝黑的杨银罗同样观察了一下汉白玉高台的坍塌情况，心里立刻有了判断。他把自己的推理压在心里，打算上岸后试探一下这个被委以重任的小铜锣。这时杨银罗发现许七安顺着汉白玉高台的地基往水底潜入，他赶紧跟上，越往下视线越模糊，到最后只剩下漆黑。杨银罗便不再跟随，自己浮了上去，哗的一声，他跃出水面，爬上小舟，一边运气蒸干冰冷的湖水，一边环顾众人。许大人朝湖底去了，那里一片漆黑，什么也看不到。112集，刁难。许清安很快就到了湖底，眼中流转着清气，在黑暗中像是两盏小灯泡。水底堆积着淤泥，
以汉白玉高台的地基为中心，一根根石柱以独特的规律排列，将高台拱卫在中央。许清安在心里猜测，这似乎是某种阵法。在大凤京城，能布置阵法的只有司天监的术士，也就是说，当年司天监也参与了永镇山河庙的建造。如此可以推断，知道桑坡秘密的除了当今圣上，还有监正那个糟老头子。所以监正生病是真的，或者是因为永镇山河庙坍塌造成的。这里到底隐藏着什么秘密啊？图谋桑坡秘密的势力，破坏永镇山河庙的贼人，绝对是王者级段位啊。我一个小铜锣掺和其中，我感觉随时都会被神仙打架殃及池鱼啊。就算是我能查出真相，皇室能容我吗？想到这里，许其哀心里头沉甸甸的。委员已经给我指了明路，遇到无法解决的麻烦就通知衙门，通知杨金罗。这个暗示足够明显了，我只是探路的卒子，负责追踪的猎狗，实在不行我大不了假死脱身，远离京城呗。念头闪烁间，他滑动四肢，靠向距离自己最近的石柱。石柱表面雕刻着扭曲古怪的蝌蚪文字，许清安大概看出这是某种文字，碍于文化水平有限无法解读，他牢牢地记住了几个文字，又检查了几根石柱，发现有同样的文字后，深海恐惧症促使着许清安离开漆黑的湖底。身在寂静的幽深的水底，他总脑补着身后有一双冰冷的眼睛盯着他，或者前方黑暗里有巨大的黑影浮现。许清安钻出水面，返回小舟，把嘴里衔着的黑金长刀插回刀鞘，运气蒸干湖水，一缕缕的蒸汽升起。李玉春诧异地盯着他，这小子是在我手中晋级炼气境的，这才多久气机如此浑厚了？李玉春不解地问道，你这气机可不像新进的炼气境。我就是每天打坐两个时辰而已啊。许其安无辜的表情。春哥摆了摆手，不愿在这个话题多谈什么，看了杨银罗一眼。姓杨的不服你，刚上来跟我们分析了一通水底的情况，还算是有些收获，并且说如果你的分析和他一样，他就服气。大家都是一个班底的，没必要藏着掖着。高瘦的杨峰笑了笑，没有反驳。许清安看了眼络腮胡的敏山，这位没说话，但盯着许清安，在等他开口。许清安翻了个白眼，从高台的断裂处可以推断出爆破点在庙里，而不是水底。此外，火药多半是在祭祖大典后藏进庙里的，距离祭祖大典结束不超过一个时辰。如果是提前藏入庙中，火药气味重，陛下当时进入庙内肯定会闻到，只有祭祖结束之后才有机会去把负责收尾的当差、大理寺吏员、礼部吏员通通缉拿，逐一审问。这件事儿，杨银罗你去办，另外通知衙门向陛下要几位司天监的白衣过来协同办案。头你去办。我要司天监的采薇姑娘来帮我。米银罗你随我去一趟工部，我要火药厂的进出记录，这么大量的火药不可能偷运出去。不过在这之前，我必须先看一看牺牲士卒的尸骨。三位银罗面面相觑，发现这个小老弟儿办事儿还挺靠谱的，任务安排的有条不紊，思路清晰，逻辑缜密。杨峰和敏山两位银罗收起了对他的轻视和不信任，扪心自问，换成他们估计没这么快就能给出这么清晰明了的方向，怎么也得思考好久才能捋清思路。失手被敛在军营里，禁军带着他们来到一座营帐外，掀开帘子，里面是一具具用白布遮住仪容的尸体，附近两座大帐里是同样的尸体，
本次在桑坡附近巡逻的士卒共计320人，全部牺牲。许七安掀开白布，端详着每一具尸体的惨状。你还会验尸？杨峰见他神色越来越严肃，忍不住问道。发现了什么？发现了一件大事儿。你说。三位银罗精神一振，就连领路的禁军小头目也看了过来。发现我自己只是一个小小的铜锣，遇到战斗还得三位大人努力啊。所有士卒死状如出一辙，都是被某种妖法洗干精血，身上没有其他伤口。这份手段不是炼器能对付的，到时候真的遇到贼人，许七安也只能大手一挥，给我冲，自己苟在后边。许七安呢，带着敏山赶往工部，有金牌开路，畅通无阻。他寻了管理火药厂的官员，本官要查近一个月内火药的生产使用记录。账册是很容易造假的，其中最普遍的手法就是夸大使用量。比如造一批炮弹只需要200公斤的火药，但在记录时写成300公斤。再比如制造火药时偷运输过来的原材料，可以制造200公斤的火药，但故意把原材料的量写少，这样呢，多余制造的火药就可以私藏。但这些手段经不起查，任何犯罪都有蛛丝马迹。许七安不信任工部的官员，派人去打更人衙门调来自己的吏员，数十人浩浩荡荡地涌进工部。这是一个繁琐的过程，工作量很大，因为还得去原材料采集地取证核实。在工部吃过午饭后，许七安舒坦地坐在大椅子上剔牙，看着吏员和铜锣们忙碌。负责调查大理寺、礼部、宫中当差的杨峰派人回来报信。那位报信的铜锣说道，大理寺和礼部各有三名吏官失踪，宫中当差的也有三人失踪。皇宫里地位比较低的宦官叫当差，通常是干杂活的。许清安坐直了身子，瞬间从慵懒的状态中挣脱。什么时候失踪的？负责祭祖大典收尾的相关人等全部被刑部和衙门联手扣押，他们拒绝向我们交人，杨英罗正在与刑部的人对峙着，僵持不下。敢跟我们打更人抢人？许清安眉毛倒竖，虽然加入打更人时日尚浅，但已经沾染了打更人嚣张跋扈的气焰。刑部和府衙同样收到了陛下的命令，负责查案，都是皇命在身，便不处我们了。杨银罗身上没有预测的金牌，让小人火速赶来通知大人。平时打更人的地位要比其他衙门高，但有一种情况例外，那就是皇帝下旨。走，过去要人。许七安炸毛了。第113集冲突。皇帝同时让刑部和府衙掺和此案，这并不奇怪，许多大案都是多方共同调查，单凭一个衙门人手有限，本身呢就有职务，还要处理别的事儿，很难投入所有的人力物力。多方共同调查的好处显而易见，但是弊端也同样明显，那就是抢功。对我来说，并不是桑坡案破了我就没事儿，我必须在此案中立下举足轻重的功劳，朝廷才能免除我的死罪。如果寸功未立，恐怕难逃菜市口砍头的处罚，谁敢阻我办案，绝不客气。涉及到身家性命，许清安没有耽搁，抓起桌案上的黑金长刀，环顾众吏员，朗声道，尔等继续查案，把年终至今所有的生产、消耗等记录都彻查一遍，查出端倪，每人赏银20两。作为主办官，他是有权利给予一定的奖赏的，奖赏由打更人衙门来出。打更人衙门来的吏员们个个是双眼发光，20两银子抵他们半年的俸禄。留下吏员，许清安带着银罗敏山和其余铜锣匆匆地离开了工部，骑乘快马赶往刑部。
刑部离得不远，快马加鞭一炷香不到，许七安便看到了刑部的红旗大门，门口重兵把守，两列披肩执锐的甲士守着，杨峰与六位铜锣被挡在外边，双方正在对峙。刑部奉旨查案，擅闯刑部阻碍办案者格杀勿论。为首的一位中年军官单手按刀呵斥大更人，身后数十位甲士按住刀柄。杨峰额头青筋怒战，大概是从未有过如此憋屈的时候，以往的小人物也敢当面呵斥他，他虽也按住了刀柄，却不敢鲁莽。主办官不在此，他没资格自称奉旨办案，刑部不可能不知道打更人也奉命参与此案，却故意把人拦在外面，这是故意的恶心他们，故意给他们使绊子。为首的中年军官冷笑一声，单手按刀，远远地看见骑马奔来的一众打更人。哼，刑部办案，无关人等擅闯刑部，格杀勿论。他刚喊完，就看见策马在最前方的那名年轻铜锣抽出了腰间的军弩，毫不犹豫地扣动了扳机，咻的一声，弩箭破空而来，中年军官长刀出鞘，将迎面射来的弩箭克飞，军武中养成的力气一下子涌了上来。哎，这小铜锣竟敢朝他射箭，今日斩了他也是活该。打更人向来耀武扬威，此事不报复更待何时？中年军官长刀扬起，喝道：闯刑部者，死！铿锵声连绵不绝，士卒们抽出了军刀，神情肃穆，一副要上战场的样子。许七安勒住马缰，马蹄高高昂起，他掏出御赐金牌：本官奉旨查案，退下。中年军官一点不怵，带人拦住去路。刑部同样奉旨查案，闲杂人等不得靠近。你别自误。许七安眯着眼，中年军官呢派一名侍卫前去传话：大人要进刑部也行，容我派人通传。结果呢，左等右等，那侍卫竟一去不复返。敏山用刀指着对方：王八羔子，你耍本大爷的？都听好了，刑部大人没同意之前，任何人不得进衙门，擅闯者格杀勿论。刑部这是要把这条线给掐断，任凭我怎么闹，一定要拖拖个几天，他们该查的查完了，该收获的也收获了，或者线索并没有价值，估计才会把人交给我。我是戴罪之身，时间就是生命。许七安心里涌起了一阵阵的戾气，他按住了刀柄：你非要阻拦，就别怪我动用金牌的特权了。哼，先斩后奏。中年军官狞笑了一声，长刀裹挟着强配契机：你区区一个铜锣，敢在刑部门口杀人？明亮的刀光一闪，许七安与中年军官交错而过，稳当当地停在了刑部大门口。直到这个时候，双方才反应过来，包括打更人同僚在内，都没想到许七安如此果决。许七安右手持刀，手腕一抖，在地面抖出一条血线。中年军官身子一晃，仰头栽倒在地。一位士卒上前查看，触摸军官的脖颈，失声说道：死了。这下打更人们脸色也变了，冲突归冲突，尽管大家一副要打起来的样子，但杀人的话事件就升级了，杀的还是刑部的人，即便是最嚣张的打更人也没有做过在六部任何一个衙门的大门口当街杀人的。众士卒齐齐转身朝向许七安，气氛就像火药桶马上就会爆炸。这破绝学就是三秒真难忍，根本不足以支撑我打持久战，将来还是找机会换一个吧。强忍着疲倦的许七安掏出金牌展示给众人：
奉旨办案，阻碍者杀无赦。他以凌厉的眼神扫过士卒们，还不退下。在金牌和军官尸体的双重震慑下，士卒们退后了。许七安收刀入鞘，领着两位银罗和12位铜罗闯进了刑部衙门。一路上，杨峰和闵山两位银罗不断审视着许七安，像是在重新认识这个人。闵山皱着眉：“是不是太冲动啊？刑部大门外杀人，还是有官职的人，你不怕事后追究吗？”初次杀人的许七安眉心依旧有着戾气，看了眼络腮胡：“我还有事后吗？”闵山一愣，许七安冷笑着继续说：“我已经在绝境了，对现在的我来说，进度就是生命，线索就是生命，谁敢挡我办案，就是要我的命。刑部和打更人衙门向来不对付，再有府衙抢功，这些人就是我办案的绊脚石。我不心狠，往后会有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人跳出来阻挠我。我不杀他们，他们就间接的杀我。我今天砍了一个不长眼的，明天其他不长眼的就会忌惮害怕。这也是一种变相的减少杀孽。”许清安说着，看了眼杨峰和闵山两位银罗，皮笑肉不笑：“同在杨金罗手底下的两位尚且质疑我，不信任我的办事能力，更何况是府衙和刑部呢？”他话说得很明白，这是在立威。杨闵两位银罗则笑道：“呵呵，许大人，倒是我们小觑了你了。”这声许大人才算是情真意切，而不是迫于皇命。刑部衙门很大，许七安途中逮了一名吏员带路。吏员是个手无缚鸡之力的，有点害怕这群凶神恶煞的打更人不敢违背，领着他们去议事厅。穿过大院，来到刑部的议事厅，这是一间宽敞的大厅，没有桌子，只有椅子，整齐的排列。第114集，刑部破不了的案，我来破。两个衙门的人分坐两边，泾渭分明。左边是以穿飞袍、绣锦髻的二品刑部尚书为首的刑部中官，右边呢是以穿飞袍、绣云燕的四品京兆府陈福尹为首的众官，中间呢坐着一个戴高帽、穿蟒袍的太监，面白无须，眯着眼，阴阳怪气。这位太监身侧后立两位宦官。到了门口，吏员就像小鹌鹑一样颤着声说道：“诸位大人，大更人到了。”议事厅内，十几位手握大权的官员同时望来。许七安迎着众大佬的目光跨过门槛，抱拳说道：“本官许七安，诸位大人有礼了。”他扫过人群，看见了一位面熟的女子，京兆府的捕头之一吕青。后者也注意到了他，眼神里闪过浓浓的茫然，尤其是见到两位银罗以及其他铜罗，银银以许七安为首后，愈发的震惊。刑部的某位官员看了眼许七安：“如此大案，大更人竟连个金罗都不派遣，本官明日定要上书弹劾。”“打更人查案，何须向你们刑部交代？听说刑部扣押了大理寺、礼部以及宫里的诸多当差，并阻扰我们打更人审问。尚书大人，敢问这是何意？”曾经有过一面之缘的孙尚书不说话，甚至没有看许七安一眼，面无表情地端起茶杯喝了一口。在官场，端茶是送客的意思。许七安嘴角一勾，没有继续争执，默默找个位置坐下来。在众人看来，他这是认怂了，忍了孙尚书的下马威。这时一位吏员仓皇地赶来，扫了眼打更人们，低头在一位刑部官员耳边低语了几句。那位刑部官员脸色大变，拍案而起，急指许七安等人：“岂有此理，简直目无王法。”满厅的官员纷纷皱眉。
孙尚书说道。怎么回事啊？那位刑部官员神色激动。尚书大人，刘公公，这群大更人在我刑部门口杀人，杀的还是有官职的将领，何其嚣张，何其狂妄，非得严惩不可。一众官员大吃一惊，就连端着架子眯着眼不说话的大太监也诧异地看向许七安等人。孙尚书脸色不变，轻轻地一拍椅子扶手。哼，刑部长刑法律令，为陛下分忧，为万民请命。来人呐！慢着！许七安高声打断，带着冷笑。哼，本官奉旨查案，刑部从中作梗，阻扰办案。本官手持金牌，先斩后奏。另外，本官怀疑刑部与贼人勾结，是炸毁永镇山河庙的元凶。孙尚书，不如跟我去打更人衙门走一趟。竟然这么刚！府衙的官员们面面相觑，难以置信。这真的是一个小小铜锣敢说出来的话？孙尚书是手握大权的正二品，朝堂诸公之一，眼前的这位铜锣竟敢这么说话，完全不把孙尚书放在眼里呀！府衙的官员忍不住看向顶头上司，却发现陈福尹45度角望天，假装没看见。大胆，敢诬陷尚书大人，你有几个脑袋？刑部官员大怒，许七安更狂了，踏前一步，单手按刀，凝视刑部众人。刑部破不了案，我来破；刑部杀不了的人，我来杀。还有，许七安从怀里摸出陛下御赐的金牌，手一抖，砰的一声，金牌旋转着嵌入地面，溅起细碎的粉尘。刑部敢阻扰我办案，我连刑部一起杀，够不够清楚？议事厅一片寂静，暴怒的刑部官员突然哑火了，不是因为害怕，而是震惊了。大更人衙门怎么回事？魏渊怎么回事？派这么个愣头青来办案，这不是把把柄往政敌手里送吗？就凭这番话，抓进刑部大牢就能让他一辈子出不来。明日刑部联名参魏渊一本，看他怎么解释。穿蟒袍的大太监笑了起来。果然是年轻气盛，锋芒毕露啊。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位铜锣，他是长公主举荐，陛下亲自点名的打更人衙门主办官。对了，之前他因为斩伤上级，被魏公判了7日后腰斩的处刑，陛下仁慈，准许他戴罪立功。陛下钦点的主办官，难怪敢这么狂。斩伤上级7日后腰斩，难怪杀意这么重。刑部众官员忽然不出声了。这个穷途末路的狂徒破案是他唯一的生机，这样的人最容易走极端，若是逼急了他，恐怕很愿意拉几个陪葬的。这一点从他毫不犹豫的斩杀军官就能看出。见刑部的官员们纷纷趋利避害，大太监压了压手。都坐下吧，桑坡案牵扯甚大，陛下重视程度比税银案更高，特命我为总督督促你们办案。打更人来得正好，省得我回头再去找你们谈话。这太监明显更偏向我，准确地说是打更人，是魏渊的关系。许七安抱拳返回座位，宋廷锋很会配合，跑上前拔出金牌，双手奉上。大人，您的金牌。许七安示威般地看了众人一眼，伸手接过。他这第二阶段的立威效果很好，把自己塑造成穷途末路的莽夫形象，能够解决接下来的很多问题。刑部和府衙的人再想争功，就得先掂量一下。
自己要面对的家伙是个一言不合就拔刀杀人的神经病。至于后续会引来什么麻烦，许七安不管。一来是相信魏渊会替他遮风挡雨，二来办不成案子，他也不用管什么后续了，要么死，要么永远的离开京城。刘公公喝了口茶。三个衙门内部都有人失踪，这些失踪的人极有可能是碟子，帮助贼人暗中偷运火药，诸位对这件事儿怎么看？陈府尹说道，本府已经派人查过九位死者的家人，都还在京城，对于亲人的失踪毫不知情，本府推断九人不是逃跑，而是被灭口了。刘公公微微颔首。刑部一位官员说，三个衙门里必然还隐藏着碟子，更隐蔽的碟子是他们杀人灭口清算了知情者。刘公公皱眉沉吟。许七安默不作声的旁听，既然留下来参加了会议，那么被扣押的人用途就不大了，因为只要听刑部和府衙官员们的谈话，就能知道想知道的信息。恐怕不只是大理寺和礼部，就连工部都有碟子。众人看向在场的唯一女子，刘公公审视着吕青，点了点头。继续说。卑职调查过他们的家境，人际交往，以他们的能力，根本不足以从火药厂通运出那么多的火药，所以工部必定有人暗中协助，且官职不小。官职不小？火药是朝廷极其重视的战略物资，各种保密防盗措施非常严格且齐全，若是没有工部高官协助，此事办不成。逻辑清晰，合情合理。众人听得不断点头，对吕青这位女捕头刮目相看。许清安注意到刘公公身侧的一位宦官在奋笔疾书，似乎在做笔录，把众人的交谈记下来。这是要拿给袁景帝看的，皇帝老儿对这案子的重视程度远超税银啊。嗯，也是啊，桑坡底下出来的那东西不知道是什么呢，不是极端可怕极端重要的东西，不会封印在桑坡呀。许清安心里想着。穿蟒袍的刘公公看向打更人这边，看向许七安。许大人别一直沉默，作为打更人的主办官，你们可有收获？府衙和刑部的官员同时看过来。第115集，锁定嫌疑犯。刑部官员听到刘公公的话，以为对方是在为难姓许的小铜锣，哎，抱着幸灾乐祸的态度，并决定只要许七安说的哪里不对，就立刻抨击，落他颜面。读书人其实是很擅长斗争的，只不过不在武力上。府衙的官员捕快们持观望的态度，不在意这个莽撞的铜锣能给出什么线索，但是他们意外地发现府尹大人竟然不神游了，微微挺直了腰杆，竟摆出认真倾听的姿态。吕青低声说道，忘记了吗？许七安呀，睡影案的许七安。经他提醒，府衙众人幡然醒悟，记起了许七安这号人。难怪刚才听名字觉得耳熟，原来是睡银案里力挽狂澜破解了假银谜团的那个小快手。哦，现在是打更人的铜锣了，难怪陛下钦点他为打更人衙门的主办官。到这时候呢，府衙官员们才真正的回过味儿来。确实有些收获，许清安点了点头。他本来不想说的，因为刑部和府衙都是竞争对手，没道理把线索分享给这群狗东西啊。可刚才注意到小宦官做笔记，以及刑部和府衙众人没有顾虑的交流，许清安忽然意识到这或许是一个表现的机会，表现给那位皇帝陛下看。不出意外，这份笔录是要交给皇帝过目的。试想，袁景帝看完笔录，发现刑部和府衙都在积极讨论，给出线索，为破案而努力，
偏偏打更人衙门沉默无言，他会怎么想呢？虽然共享了信息有点亏，但是功劳已经记在了纸上了。许清安等众人看过来，有条不紊地说道，针对吕捕头的推测，我提出几点疑问。今早去桑坡查看过，想炸毁整个永镇山河庙，炸毁高台，需要的火药量极其庞大。是的，有什么问题？吕青也是去桑坡勘察过现场的。问题来了，你刚才也说了，火药是朝廷极其重视的战略物资，各种保密防盗措施非常严格且齐全，偷运出这些火药本身就非常困难，更何况是抹除相应的痕迹呢？你觉得什么样的人能做到这一点？吕青犹豫了一下。工部尚书或者两位侍郎。众人吃了一惊，连低头记录的小宦官也顿了顿。如果是工部尚书和两位侍郎，那么一切就合理了。以他们的手腕和能耐，买通宫中当差或大理寺、礼部、吏员也不是没有可能。只是这是不是太蠢了？你是说，偷运如此规模的火药，即使手脚做得再干净，也经不起查的。我相信能当上尚书和侍郎的，还不至于这么蠢吧？既然不是他们，那除了工部，还有哪里能提供那么多的火药？有没有可能是城外运进来的？外城先不说，内城是要收取进城税的，守城的士卒会检查货物，皇城更是不可能了。火药那么明显的东西，怎么偷运？除非运送进来的是原材料，而不是火药。吕青和许清安旁若无人地推理着，完全没有其他人插嘴的份儿。刘公公也不急，耐心地听着。负责做笔录的小宦官运笔如飞，越写越快。运送进来的不是火药，而是原材料。火药的原材料里，硫磺和木炭都不是珍贵的东西，尤其冬天京城耗炭量非常可怕。但是硝石是大凤严格管制的东西。思考中的许清安脑海中一道闪电劈过，硝石矿。他瞪大眼睛盯着吕青，女捕头清秀的脸庞愣了愣，然后懂了，惊呼了一声：硝石矿。两人脸上布满了震惊。另一边，宋廷锋和朱广孝对视一眼，都是脸色微变。他们四人亲自勘察过大黄山，在那里发现了硝石矿。吕青平复了震惊的情绪，心里各种念头闪过，涌起了新的疑惑。如果真是他们所为，那九位失踪者是怎么回事？很简单，栽赃嫁祸，不是转移我们的注意力，争夺逃离京城的时间。对，让我们以为火药出自工部，以为是朝廷内部被安插了碟子，调查的重心就转向了工部和礼部、大理寺卿。刘公公皱了皱眉，他发现自己开始听不懂这两人的谈话了。除了身居高位的刑部尚书和陈福尹不动声色，其他人面面相觑，同样听不懂许七安和吕青在说什么，总觉得自己是不是少看了一集。许七安摇了摇头，这样的话有个疑点解不开，他是怎么把火药运到桑坡的？很简单，那九位失踪的吏员应该是被收买了，或者遭遇了胁迫，我更偏向前者。有道理啊，妖族能把火药偷运进桑坡，必定存在同伙，如果没有朝廷内应，他们不可能办到。先不说朝廷里的二五仔，妖族为什么要炸毁桑坡呢？准确的说，他们图谋桑坡底下的封印物。那这个封印物对他们有什么用处呢？他正在思考，又听吕青说道，我们好像想偏了，因为我刚才注意到了一个细节。英气勃勃的女捕头凝视着许七安。九位失踪者，三个宫里当差的，三个礼部的，三个大理寺的，他们是如何瞒过同僚将火药运送进来的？
许七安对祭祖大典的流程不太清楚，还没来得及询问那些负责收尾的吏员和当差。但听了吕青的话，心里一动。你是说单凭三个人是无法瞒着同僚托运火药的？是啊，为什么可以把这九人分开呢？如果这九人全是礼部的、大理寺的或者宫中当差，没准还有可能。吕青由衷地笑了一下，竟颇为明媚。他最欣赏许清安这一点，聪明，能够立刻领会他的意思，和他意识不累，反而呢能会心一笑。所以帮助他们的人里必定还有其他人，而这个人一定要具备自由进出皇城或者能把火药送进皇城的能力。说到这里，许清安再次与吕青相视一眼，他们想起了一个案子，金无畏小奇观的案子。这件案子发生在祭祖大典前一天，同样是他们亲自接手。金无畏小奇观是被灭口的，灭口之前向妻子透露过要带一家人离开京城，他死之前正好当值。许七安豁然开朗，将萧石矿和小奇观刘汉的案子串联起来，不难得出一个真相。妖族驱赶灰虎是为了采集大荒山里的萧石矿，制作火药炸毁永镇山河庙，放出桑坡里的封印物。之所以用火药，是因为皇宫守备森严，无法强闯，但是火药可以，只需要神不知鬼不觉地运进去。不管是司天监的监正、仁宗的女子郭师，亦或者禁军中的高平武夫，他们能察觉出强者入侵，但是无法察觉出火药这种死物。刘汉只是小奇观，没那么大能耐，瞒着上级将火药放进皇城，他是个办事的，而指使者就是他的上级，也是这位上级杀了他灭口。妈妈的，妖族行事简直是老母猪戴胸罩，一套又一套啊！啊，真是妓院客爆满，井井有条。只要把刘汉上级、金无畏百户抓起来拷问，一切就知道了。许七安迅速锁定一个可疑人物——周百户。许七安起身，清了清嗓子。刘公公，诸位大人，在下工部那边还有点事儿，先行告退了。他神色如常，语气轻松。打更人跟我走。他迅速带人撤离。在场的官员不是傻子，尽管许七安表现得很正常，但他与吕青交谈时几次三番的表情变化，以及他们谈话的内容，虽然听得一知半解，但不妨碍他们推测出许七安已经发现了重要线索。众人顿时看向吕青，吕青呢装傻。刘公公指头敲了敲桌案，催促道：许七安是不是发现了什么？是不是案子有进展了？快说。吕青心说，我也仁至义尽了，毕竟虽然很欣赏许七安，但大家也没什么特殊关系，又不是未婚夫什么的，帮他拖一拖时间已经很讲义气了。